既然奖金飞了，那你以后就继续乖乖住在我家呗。你是不是只有一套床品啊？再添置一套。你买单吗？你下午还在我怀里哭的梨花带雨的，现在就开始惦记我的钱包了是不是？嗯，当然了，钱是最重要的。我给洛河神书版税，够你买十个床垫当豌豆公主了。不行。 除了买床垫，我还有很多的东西想要去买，比如说什么新衣服啊、新枕头啊，还有再买一个懒人沙发。那我直接给你买套房好了。行了行了，别喝了，你的酒量啊，以后不许在外面喝酒。我不要，你又不是我男朋友，凭什么要管我？我告诉你，我可是海量。啊啊,啊！ 哎呀还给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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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哎、好想藏起来像犯错的小孩心跳忽然多了一拍当你看过来当万物皆可爱怎么只有 怎么样？昨晚睡得好吗？昨晚？昨晚我们什么都没发生吧？应该吧。 没有吧？放心吧，不管发生什么，我都会负责的。那那那,那，我我先去上班了。班长，怎么办？怎么办？ 该不会真的发生了什么吧？他要对我负责，他要对我负什么责？老师，我今天要加班到很晚，你跟二狗的晚餐自行解决哦。 师，你怎么这么晚还没睡啊？他想干嘛？ 今天一天电话不接，微信不回，你是不是故意躲着我？没有没有，我这不是在忙工作吗？这么忙，那怎么不出办公室啊？金窝银窝，哪比得上自己的狗窝？你说谁家是狗窝？ 听说你们最近搞了个没钱的活动，你找了江雨辰帮忙，怎么不找我呀？那那是互动文化节，我这不是想着回家来跟你当面讨论一下吗？不用讨论，我答应了。啊？就当是你昨晚的补偿。 一定要搞清楚！我昨晚抱你了，亲你了。 你什么都没有干，我可以当做什么都没有发生。那就当做什么都没发生。我先上去休息了。 对了，那个不要钱的活动，一定要帮我。啊有意思啊。的忘了恐惧 然后还带伞了没？大雨，带伞了没？会不会太直白了？别加班了，回来煲鸡汤。嗯、这样干嘛？嗯

处理，江老师，这这么大雨就往外冲啊？你不怕着凉啊？不是，我不是想着离地铁站也近，跑过去很快嘛？江老师，你来这里干什么？我当然是来接你的。走吧，我送你回家。谢谢江老师。走。嗯嗯嗯，那、嗯嗯哎、丑猴子不会已经走了吧？ 江雨辰，哎，好巧啊！幸好碰到你们啊，我伞都没带。巧吗？这附近不就是元优秀吗？啊,啊，是我去你附近那个书店拿书嘛。那你拿的书呢？没拿到啊。那我可得问问小白，怎么把书准备好了？我，这还没来得及去。你来的不就是书店的方向吗？ 你不说话没人把你当假扮。你不会是特意来接处理的吧？这这水都下到你脑子里去了呀！我来接人，我不带伞啊！我傻呀？我看你也没怎么淋着，我我跑得快嘛。<laughs> 顺着书店的方向来，又没有带书，该不会是…… 鬼鬼祟祟的，在我房门口干什么？啊，uh, 那个，我房间的吹风机坏了，想问你借一下你的。等一下。<laughs> 啊。 还愣着干嘛呀？还要我教你怎么用吹风机？不用，那那那我先回房间了。等一下，吹风机不用还我了。用什么坏什么，也不知道你爸妈是怎么把你带大。 晚安。你是不是喜欢我呀？可、啊、我怎么可能喜欢你啊？在我心里，就没把你当成个女人。啊？那那你这是在干什么？ 难不成你还想说我在你心里和二狗一样？对啊，你在我心里就是跟二狗没什么区别。 哼！我在他心里就是二狗吗？二狗会帮他打扫卫生、做饭，还会帮他看稿。我在想什么？竟然还觉得他喜欢我？我脑子一定是被雨淋湿进水了。 嗯，算了，别理我。你们家是没饭吃啊？要跑来我们家蹭饭？如果不是初礼邀请我来，我还真不愿意到你家来。那感情好，大门就在那儿，慢走不送。送什么送？ 江老师是我请来的客人，这儿是我家。对，这是你家，我就只是你家的宠物罢了，根本不配请客吃饭。我,我没我没说过这种话。你惹到他了，就你这智商，惹到你不知道。 贾老师，互动文化节真的谢谢你了，你帮我写开头。不客气，这些都是你做的。是啊，这些都是我做的，你多吃点。好<哼>。这你的。我也写开头了，为什么我的就是一本花生米啊？你看着我干嘛？我没说错呀。 凭什么他的就是豪华早餐，我的这个就是乞丐配置？哼，乞丐配置，乞丐吃的要是这么好，他就不叫乞丐了。江老师，这里太吵了，不如我请你出去吃吧。可以啊。喂、嗯、喂，你们想干嘛？我知道了，你们是想撇下我去吃独食。老师。 桌上这些菜现在都是你的了，做人不要太不知足、哦。今天心情怎么样啊？挺好的。那个周川。 没惹你生气，你心情不好啊？没有啊。哎，看来你也不把我当朋友喽。没有没有，江老师。好吧，我今天心情的确不太好。周川那，周川竟然说，在他心里，我和二狗没什么区别。这倒是像他说的话啊，对吧？ 是个人听到这句话心里都会不舒服的。哎，我可真是为难呐。嗯，作为你的朋友吧，这个时候我应该开导你。可是作为一个追求你的男人，我如果这时候要说另外一个男人的好，会不会有点不太敬业哎呀，江老师，你就别开我玩笑了。我看着像那么不认真的吗？嗯，是非常不认真。 我觉得吧，如果周川的话让你觉得不高兴的话，我劝你，就直接跟他说，不然像他这种单细胞的生物，可能一辈子都不会知道他自己说错话了。嗯，他也不算是说错话了吧？我也不能规定我自己在他心里必须是什么位置。看你这意思。 如果我要是不知道你喜欢的是胡丽君啊，我都觉得你喜欢的是周川了。怎么可能？我怎么可能喜欢他？人呢？倒也没有，他没做错什么，只是我觉得寄人篱下还是得有自知之明。 喂，hey, 你在哪儿？我现在立刻来找你。臭猴子，回事？你知不知道？你不会已经堕落到要找情敌咨询情感题了吧？谁是情敌啊？我就是看不惯他对我那态度。哎、啊，我又没招他惹他，我这身哪门气？哎、啊，哎。你觉得呢？他早上说我把他当宠物。 该不会是因为我说他和二狗没什么两样吧？不是，那就是个拟人的比喻，你应该很明白吧？那可是二狗哎、啊，那就是除了我妈，你，二狗那就是我的第三顺位最重要的存在。你呀，慢慢猜吧。啊？都几点了还不回来？拐走我的人不说。 这次连车都不放过，喊什么喊？不都是你闹的呀？